陈氏太极拳新架二路，陈氏太极拳新架二路亦称炮锤。新架二路拳动作比较复杂，套路中以踩捏肘靠四御手的运用为主，烹捋挤按四正手的运用为辅，刚中遇柔，力求肩刚阵脚发力，闪展腾挪，窜蹦跳跃，松活弹抖，着重于弹性劲的练习，外形上显示极刚跳跃为主，缓柔沉稳为辅的特点。运劲方法要求以手领身，配合灵活的步伐，以刚为主，刚柔相济，以内劲为统御，内不动，外不发，一动全动，节节贯穿，完整一气。Thank you.
下面我把这个起势的动作给大家做一讲解。起势的时候要求整个心平气和，神气内敛，整个放松下沉，然后这个呼吸深长，屈膝松胯以后，将左脚缓缓提起，依次啊，从这个由脚跟逐步到脚尖，然后再提膝拧起来，向身体左侧跨步，这个宽度呢就是略宽于肩，然后步这个落下来以后呢，脚尖先着地，然后缓缓地踏平，这时候开步以后两脚开平，与这个重心呢两边是一样的啊，就是虚实还不分了，然后屈膝松胯，屈膝松胯，这时候同时呢两手从身体两侧向前合，然后变成掌心向下微微抬起，向上拧的时候身体微微向后坐啊，与两手的前抬形成一个斜的对拉劲啊，从侧面看一下，尾闾下垂啊，屈膝松胯向后坐，与两手腕向前领形成斜的这个对拉劲，然后两手抬起来以后啊，再继续屈膝松胯往下沉，然后松肩沉肘坐稳，一节一节松沉坠下来，两手落到小腹前也丹田的位置啊，这时候指尖微微上翘啊，这是一起一落为起势的动作。好，这个起势的向前领的时候，这里有一个暗藏这个一个往前的这个绷劲，下面我把这个动作用法给大家做一讲解。也就是如果对方双手抓住我的手腕的时候啊，他用力抓住我，按住我不想让我动，然后我的两个手臂呢向这个内啊，向内旋转，也就是逆缠，向内旋转，向前，好，来，再来一次，这个动作是旋转向外蓬，好。下面我把金刚倒顿的
动作要领给大家做一讲解。落下来以后，这里有一个结合腰裆做一个旋转啊，身体微微左转，然后两手向上领，画一个弧，松沉下来，然后两手往左上方捧起来的时候，重心由左腿继续倒到啊偏于右腿，这是这样子走一个弧，走一圈，捧起来，然后松肩沉肘，松肩沉肘，像这个抱球一样，像一个抱球状旋转转过来，这时候呢重心左移啊，重心左移，然后摆右脚尖，右脚尖外摆的同时松胯转腰，是靠整个身体的转动，然后把两个手捋过来啊，以身领手，这时候两手的距离呢正好保持对方手腕到肘关节的距离，然后松左胯，重心肘后端，重心右移啊，松左胯，肘后端，重心右移，然后松右胯，两手继续向后捋，将啊左膝拧起来，眼看着左前方，然后开步啊，开步以后两手肘下弧，重心向前移啊，然后再肘上弧后捋，这里是一个椭圆形的啊放松的一个弧形，然后松沉下落，摆脚尖，把颈捧过来，然后这里呢是左手向前撩，左手前撩，右手向后撩，形成一个前后的对拉力啊，可以走这样子柔和的动作，同时也可以做这个八进的动作。上来以后左手合在右小臂内侧，然后前拳啊，前面是后边是翻手啊，也就是前边是握拳，后边翻手，也叫前卷后翻，下沉提膝上冲，正脚扎拳，这叫金刚倒顿。我把这个动作再完整的演示一下，这个动作容易出现的毛病就是，一个是重心前移的时候没有当肘后弧，就直接往前上了啊，这个是容易出现的问题。然后向前上步的时候呢，身体容易直接拔起来，这个也是不符合太极拳的要求啊，屈膝松胯合好劲，上来的时候还要屈膝松胯，屈脚点地啊，然后这个前拳啊，前面卷后翻的时候结合重心的下降啊，一个下沉蓄好劲，然后右拳上冲的时候呢，左边左掌向下落啊，形成一个上下的开劲，一个是对方出手接手，咱们这个起的时候就是一个
接手的动作，刚好一出手接手，接手以后你看右手旋转是抓住对方的手腕，然后左手呢旋转是牵引对方，如果这两个劲同时走了，一转身将对方就发出去了，松胯转腰，这是个捋劲啊，捋出去啊，好，在这这个捋是一个动作，然后向下走的时候你看这个是一个撩劲，撩的时候前手呢是向上啊晃对方，然后往上一撩，他一为了躲你的手就身体就扬起来，扬起来以后正好提膝撞，提一撞他正好往后以后啪，这个拳又到了，所以说这个鼓起肚子，是这个是同如果同时撩，同时正好呢，这是上面的拳上冲打击对方的下颚，下面提膝顶裆顶腹部啊，这是一个上边拳下边膝的用法。下面我把懒扎一给大家做一讲解。金刚倒顿以后，下面是懒扎一，这里呢有一个小的缠绕的动作啊，这时候缠绕的呢结合重心，重心由左腿向左后裆向右腿上移，同时把这个右拳呢在左掌心内画一个圆，两手同时呢又走这个一个椭圆形啊，出去再回来收过来，所以要放松加速度的话那就要快一点，然后再松左胯，身体左转，重心右移，两手向上穿啊，翻转，重心左移，然后再松左胯，身体左转，上下拉开，重心右移，再松右胯，重心左移，左手上领，右手下合，开步，这时候两手相合于胸前，眼看着右前方然后身体左转啊，身体左转，脚踏实，当走后弧，转腰拉开，转腰拉开的时候注意啊，右手像拴根绳子一样带着左脚尖向内扣啊，这时候手拉开的时候左脚尖内扣，然后放松下沉，左掌呢掌心向上，在这个左腹部这个位置啊，好，看我完整的做一次。下面我把懒扎一的用法给大家做一讲解。对方出左拳的时候，我用左手抓握，然后旋扭，右手呢向上穿，然后向内由这里搭住穿进去，然后
逆缠下压，这个左手呢拧对方的手啊，拧顺缠上拧，然后与右手的逆缠下压形成一个相反的力，使对方啊身体一下下沉，这是小的动作啊。然后如果说哎我近身呢，嗯，这样近身可以有个反关节，然后向外捧啊，用这个肩肘可以向外把对方发出。下面我把六风四臂给大家做一讲解。揽扎一以后啊，这里呢有一个小的缠绕劲，右手啊这个由小指逐步缠绕一直缠到手背啊，然后呢画一个圆弧形啊，用手背向上拧，对，然后左手呢在腰间画一个弧啊，这个完整的做的话，这里是一个小缠丝动作，结合腰裆啊，如果身体协调达到的时候可以速度非常快，哎，然后左手呢与右手合起来的时候是右手走下弧，然后上领，左手呢下沉也是向上，然后用手背贴着自己的腹部往上旋转，这是走上弧，然后走下弧下沉，左手走下弧，右手也走下弧往下落啊，然后下沉以后啊，左手继续旋转与右手相合啊，两小臂相合，上捧，然后松胯下沉，左手变雕手往上，右手上托，啊，变成一个雕托的姿势，然后身体左转，两手从以肘关节为主，从两耳旁合下来，合在胸前。然后这时候呢重心右移，然后左脚虚脚点地啊，根部两手推斜下方推出。好，我把这个动作完整的演示一下。下面把六风四臂这个动作的积极用法给大家做一讲解。一个是缠绕是以后向下引，这时候呢向下引，然后可以向外抨击对方。这个向先是个向下引，然后向外抨击对方，然后呢这里一个雕托的用法呢是左手缠住以后，右手呢压住在的肘关节的地方，然后往上拧，上拧，这时候向上直接拧起来，对方身法已经被动，然后我直接近身啊，这就是雕托以后六分四臂这个往外发的用法。
下面我把单边给大家做一讲解。单边，两手双顺缠，左手向前，右手向后，啊，然后右手变勾手，松左胯，这个颈从背上，然后倒到肩肘手，最后到勾手的时候，从左手掌心拉出，啊，这里要避免这种是直接手肘在前面这种现象，要节节贯穿，啊，由肩到肘，由肘到手，然后拉开以后，右手腕与左肘间形成对拉，形成对拉劲，啊，然后松右胯，啊，向内合，松右胯内合，这时候开步，开步的时候当肘后弧，移重心，啊，从背上传到由肩肘，这一节一节再转身体左转，啊，左转拉开，然后再肘后弧倒过来，然后左手向上穿，穿了以后逆缠外翻，啊，逆缠外翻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，同时左指尖带着，啊，右脚尖向外拉开，这时候右脚尖嫩扣，然后放松下沉，放松下沉，最后颈落在左腿上，这时候左胯要沉下来，开裆，虚灵顶颈，全身合住，啊，好，我把这个动作完整演示一下。下面我把单边这个动作用法给大家做一讲解。单边这里如果是接住对方的手的时候，这里这个缠绕，啊，缠合，啊，然后向外，啊，这里就是有这一个缠绕，啊，然后用胯来击打对方。另外一种呢是向岸，啊，然后这里呢有一个缠劲，左手向内缠，这时候对方的右肘如果起来了，他就不痛了。这时候右手呢按着对方这个左肘的肘关处下拧，然后，向外发力，这是这边的。然后对方如果擒拿我的时候，踩拿，哎，然后通过松沉把对方这个力化掉，化掉你还进肩，这就是这个勾手向外走的动作，啊，这边如果就像我开步的动作呢，就是一进身就直接是你看背，由背到肘都可以击打对方。如果是动作这个放开的呢，是这边引住对方的手，然后这边近身，近身以后呢向外翻转，啊，外翻转发力。好，下面是斑斓肘，斑斓肘单边以后，两双手握拳向上斜上方，这时候结合提右腿，重心左移，将右腿提起来，然后，垂直的
正脚开步，两手画弧向下沉，向身体的右侧引带，然后结合腰裆松右胯下沉，然后重心左移向左侧发横劲，这是左边的，然后双拳肘上弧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腿，正脚开步，两手肘下弧向身体的左侧，然后松左胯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向右侧发力，打这个横劲。好，这里发的时候不是光拳手臂在这里轮，最关键是靠这里腰裆引带以后腰裆劲这边也是转腰裆，好，把这个动作我再给大家演示一次。把这个动作的动作用法给大家做一讲解，这个也是快速这个近身，对方侧身的时候侧身近身贴住对方以后打横劲，结合腰裆向后打这个横劲这个向上边引呢是接对方的手，是为了接住对方的手，然后下的手啪将对方带下来，如果对方向后撑，向后送对方就行了，两边是一样的。好，下面是护心锤，翻篮肘以后发完，这里有一个上下的小劲，结合腰裆一松沉，上下一个变化，然后到这以后收左腿收左腿，然后左臂上轮将身体带起来，然后左右两个脚先后落地带起来，左脚落地以后出右腿，来看一下，你看，一、二、提、跳，这样子，提、跳，然后这里呢，快速的松右胯，身体双脚跳起来，身体左转。向外发力这个新架一路上都有的向外发力，然后松右胯，身体右转，上冲开打要发力这个和新架一路是一样的好，看我完整再演示一下。Thank you.